对面中单 AHQ 怎么搜索的不告诉你，我要告诉你了我不给人打广告了吗？又不给我广告费，我不开地板，好像是你红开的，我估计应该是没了。得理不饶人呐，要把扣一下，还好我们有包皮。这个兵不能补，他不让你补，你知道吧？哎，来学个 W 71点护甲，他点不动，扣他一下，插个眼儿的，瞎着在中。没事，我们还是有皮，问题不大。好痛啊，一定不要扣兵，知道吧，石头人。哎呦我操，等个包皮，这兵不要了，这玩意儿压制力确实可以啊，没的办法。没办法，真的没办法，有可能会秒我这一套半血。扣兵走回家，打不断。这波我们控线打，哎，哎呦 nice 啊兄弟啊，为什么所有的车都要跟我蓝莲汉作对，我就搞不懂。
再见。死的惨了，活该，让你玩奥比亚马上单。来个反甲，小反甲一枚。就是人头不是我的，有点难受。哎呦，好痛啊！不过他大没了，给我车吧！我操你猴！哟，瞎子去打峡谷去了。这不能再跟他耗了呀，这瞎子去打峡谷了。我有大，没事。Nice。Nice，齐亚娜。Nice 啊！哎呀，Nice！Nice！这我得吃疼大逼。越我石头赢的他，哎呀，也不问问我有没有队友。我们现在上路干这个奥编码已经是随便干了，哎，已经是随便干了。现在开始给我刮痧。
现在开始给我刮痧。为什么是卡尔玛？你也得给我刮痧，漂亮！我先溜了，兄弟们，你们来吧。说好的可不一样啊。后边来了两个传送。还行，我们的兵线不错。这波兵线血赚，哇哦！扇着妈挺讨厌啊，这扇着妈跑上来给我收兵线，挺膈应人。我给你个扣。你是不是以为我不敢杀你？你是不是有点嚣张了？算了，我们现在没有大，不上他的当，知道吧？这万一加里奥夸嚓放个大，我是不是没了？你就不能给我一个吗？你说你真是个自私鬼。你怕辅助干嘛？他怕他旁边有人儿，那有加里奥的，你知道吗？万一这我没有大招，加里奥过来，他俩都是 AP 伤害，然后那个扇子妈把我往那一定，我走不动道，他俩把我杀了，到时候你就哈哈 哈，有道理没？看着吗？这不玩了是吗？你看他定我多长时间，那两个人控制我至少能够控十秒，我感觉啊，呜，走呗，你给我刮痧吧你。哎哈哈哈哈哈哈，小瞎子想杀我负 W 的石头羊，还是嫩了点。艾克这波是不太应该啊。我们是不是应该拿小龙嘞？他咋的呀？哎呀，弹错地方了，兄弟，不好意思啊。他 A 不出来，问题不大。
我叫你们啊，如果你打远程主 Q 副 W 确实是可以的。 Q 技能为你线上带来了耗血， W 技能为你增加了护甲。你主 Q 副 E， 你 E 你都碰不着人家，而且你 E 技能减攻速也就减35还是40，我也不知道40还是35啊。也升两级没什么太大的必要，附个 W 能加护甲，防止他远程耗你的血，明白了吗？这小龙怎么不拿呢？怎么这个小龙就这跟说好的不一样啊。啊，那艾克不是说让我跟他杀塞纳吗？你说这跟说好的确实是不太一样啊。机器人一定是内鬼。全部差一点，兄弟，差个勾。打个红吧，老弟，为你打个红 buff， 你看怎么样？拆中啊，拆中也行。红要不要？不要啊，不要那能行吗？那得过来，拉过来打。这个给你了。我怎么记着我有一回打游戏好像这个位置很危险啊，不要在这个位置跟对面打，在这个位置跟对面打，那个位置它不够开阔。该死，我就不大了，我大了你们也跟不上，算了。挺嚣张啊这人呢，这是喝口水。刮痧吧，差个200块，打加里奥出个头盔吧，怎么样？差个100块，上去收波兵回家。这波可以再带一波。呀，我才发现这石头人是个鸡呀，鸡脚，你们看见没有？在地下的这个脚。好的。
上单奥编码二八五，看见没有？玩上单奥编码就是这个情况，就是这个下场。我看谁敢玩。Happy，No， 哎，那个生气怎么办？怎么说？怎么说生气？生气是 hurt。No angry。No angry。我就一个男 buff 嘛，真是的！你说你抢我那么多人头，我有说句不字吗？真的是。买栋别墅吧，这车就是怎么补也补不着，我也不知道到底为什么。车을찾겠습니다兄弟们，我来了。带我一个，哟吼！啊吼！让我 A 死了。踩塔吧，这怎么回事？你到底要干嘛？你都将小兵都打死了。好痛，好痛啊，真是好痛。说为什么萧刚狂妄，简直是狂妄。这四天以来